80多场了，还不修理一下，所以今天琴袋掉了。来来来，掌声给你们。还记得你小时候的吗？牵着一眼凋零的花，那些经过的风吹雨打，还是雪花，还是山野花，只是心中不再有我。让往事随风去吧，所有痴心的开心的话，在我心中虽然没有他，走吧，走吧，人总要学着自己长大。走吧，走吧，人生难免经历苦挣扎。走吧，走吧，为自己的心找一个家。也曾黯然心碎，也曾默默流泪。然而这就是爱你们的代价。可以。十年前，我看过他的一部戏《今生是亲人》，杨抗镇。